他说这个正数 A、哦、如果取就是把它化成小数，那它的小数部分、哦、就是零点那个小数点往后走的部分、哦、是 B， 那 B 不等于零、哦、也就是说 A 其实是有小数的。那他说 A 加 B 平方是11的话，求 A 啊、哦、这是这一题、哦、那你可以做做看、哦、我这里有提示啦。那这题的关键就是这个提示你要懂。他说呢，这个小数 B 是一个小数部分，所以 B 在0到1之间。OK， 那 B 是0点多的话，它平方了还是0点多，哦 ，0.0 多，就它不还是不会变成超过1，它会越乘越小，所以 B 平方也是一个纯的小数。OK， 哎，那又如何呢？重点就在这里。当你现在知道 B 是一个纯的 B 平方是一个纯的小数的时候。那结果 A 加0点几是11、哦、这个 A 加 B 平方等于11，所以怎么样我们就可以知道其实 A 本身是10点多吧，只有10点多加0点几才会变11嘛，对吧。诶，那么说来 A 的整数部分是10，而 A 的小数部分是，那刚才我们说了，如果你知道整数部分是10的话，小数部分其实就是 A 减10、啊、把整数部分减掉就是小数部分了。那掌握到这一点的时候，你再把它看回来这个式子，所以其实 A 加 B 平方这就 B 啦，这就 B 啊， A 的小数部分就 B 啊，所以 A 加 B 平方其实是 A 加 A 减10的平方是11，这样子我们就有一个一元二次方程式可以解它。所以 A 平方 20A 加100加 A 等于11、哦、所以 A 平方减 19A 加这个89等于0。好，那这个89不能因式分解齁、哦、那我们本来 A 就是有小数部分，它本来就不会是整数齁、哦、所以那个数字丑不要觉得太意外齁、哦、那最后把答案打出来就好了。那怎么答，你说这个又不是整数的话怎么答齁、哦、其实本来所有的一元二次方程式就不一定都可以整数因式分解嘛，所以就是你要掌握配方法或公式解齁、哦、还记得吗，公式解 ,2A 分之负 B 齁、哦2A 分之哎呀 no 2A 是 2A 分之负 B 正负根号 B 平方减 4AC 嘛，所以19平方是361、哦、然后89乘以4、哦、那是90乘以4减4、啊、所以是360减4 356、哦、减的不合、哦、减的不合，就是因为为什么，因为减的会让上面小于19嘛，那除以2就会小于，就是小于10，可是 A 必须是10点多齁，所以减的不合，小于10不合，所以 A 会等于2分之19加根号5，这是这一题，可以吗？如果要比较 ABC 这三个数字齁，有根号的数字的大小怎么比齁，那仔细留意这里齁 ,20 跟3合起来23，这里合起来也是 23， 这里合起来也是 23， 那我就让学生在这里写一句齁，和相同就比平方。那为什么，我们等一下就知道了，所以我们现在来讨论这个 A 平方。那 A 平方的话是20加3加2根号60，我这样讲知道我在做什么吗？前一集在讨论开双乘根号是不是就常做这件事情，就 A 加 B 平方是 A 平方加 B 平方加 2AB 嘛。那这件事情你如果多做几次，你就会发现因为你这两个根号嘛，所以你平方了之后就会把这个这两个直接加起来，然后这里会放他们两个相乘，前面乘一个2嘛，对不对，就先写这样子齁、哦。那 B 平方的话，它会然后 C 这里呢是
13加 10，c 平方会等于23加2根号130。那写到这里应该就发现我们为什么要平方了吧？因为当你根号里面的东西合起来一样的时候，当我去平方它，前面这个23就都一样的嘛。然后那我只要看根号一比就知道说，哎，这比较大，对不对？一比就知道这比较大。那所以呢，这个我就知道说 a 平方小于 b 平方小于 c 平方，因为这一题呢，又可以知道 a、b、c 都大于零。a、b、c 不一定要都正的，但是它要同号，要不然的话那个结论就不能出来。a、b、c 同号的话，我就可以知道怎么样。那你们又都正的啦，然后你们又都 a 平方小于 b 平方小于 c 平方，我就知道说 a 小于 b 小于 c。那你如果说 a、b、c 都是负的，就会反过来变成是，等于说 c 会负最多嘛，那 c 才是最小的，这样子。那我们来看下面这一个就不一样哦。仔细看的话，它底下合起来是 23， 这个合起来哦，24根号4哈，所以它这里合起来不是23哈，是25。那这里合起来是27啊，合就不一样，合不一样，但是怎么样呢？差一样哈，他们两个差17，这个改写成根号4哈，所以他们两个差也差17，他们两个也差17，可以吗？哦，那所以一样，在这里写一句，差相同。比导数。来，那所以我们来比一下哈，同样的就是等一下就知道为什么了。A 分之一是根号20减根号3分之一哈，那标准化哈，上分子分母同乘那个根号20加根号3。所以它就会变成是17分之根号20加根号3。然后 B 分之一就会是一样哦，这个分之一，然后上下同乘根号21加 2， 所以它会变成根21减2是17分之根号21加 2。然后 C 的话分之一就会变成这个分之一，上下同乘根号22加根号5。所以是22减5是7分之根号22加根号5。你这样就知道了吧，我的分母都变17了。因为如果你差一样的话，我在做这个标准化的时候，分母变成这个 a 平方减 b 平方的时候，就会得到同一个数字。然后又可以很容易比出来啊，因为我们现在是用加的，根号22比这两个根号都大，然后这个根号5也比这两个都大，所以它最大。那这个比它大，这个也比它大，它第二。所以我们会得到 a 分之一小于 b 分之一小于 c 分之一。又现在呢也是一样哈 ，a 跟 b 跟 c 可以看得出来都用大的减小的。哦，一样就是说一号都是负的，我们也可以讨论。但是如果两个这三个数字没有同号的话，就没有办法讨论了，不好讨论啊。那所以说，当 a、b、c 大于0的时候呢，这个导数的顺序会跟原本是颠倒的，所以 A 大于 B 大于 C。 再来看下面这题，下面这题的话它和也没有一样，差也没有一样，那都不一样的时候怎么办？我们就估一下它的整数位。根号17是4点多减1点多，而且它只有比4点多一点点而已。那这个根号3我们上一集有算到它是 1.7 多嘛，所以它这个减起来其实会变成2点多哦，所以这个变成2点多。然后这个根号48 6点多，然后减掉这个3出头一点点哦，3点多。好，因为32的平方是1024啊，所以 3.2 的平方是 10.24。它不到 3.2 啦，是 3.1 多啦，接近 3.2。所以这个减起来的话还有3点多。那这个是一点多哈，这个根号2是 1.414， 然后10一样是3点多，所以这里合起来的话其实是4点多，你就会得到 A 小于 B 小于 C。好，那我们这集就上到这里。